但是现在有些时候就是我们很难辨别出来说这一个人他心里的这个问题啊，他是一个病还是一个问题。比如说现在就是那个有一个特别火热的话题啊，就是抑郁症的问题。嗯，就是说你比如说抑郁症经常感受到的一些像什么孤单啊，或者说是有可能有一些挫败感啊，或者怎样的，对吧？那怎么能够辨别出来他这种就是是严重到了病的级别，还是说自己他心里有问题？就是我怎么分辨我自己心里有事还是心里有病？这个很简单，其实这个东西来于诊断啊，也就是说。首先我们说就你举的这个例子，抑郁，抑郁是一种很正常的现象。嗯，一个人不抑郁你活不了。嗯，抑郁的人是让我们自己冷静下来，抑郁其实的主要作用是让我们冷静下来去思考自己，是一种自省的方式。嗯嗯嗯。那么到病态的时候，就是你的过度的指向了自己。嗯，有时候我们在抑郁之后，我们会给自己一个寻找一个新的理智。在心理学上有个角度，有一个话叫抑郁的人最理智。抑郁的人最理智。对，抑郁的人最理智。为什么抑郁的人最理智啊？因为抑郁的人一定比你想得多，比普通人想得多，他会去思考，他会把这个东西。但是如果你这种理智达到了一种只指向自己的方式的时候，那么这就是病了。那么这个时候你就需要去诊断。那么相对来说，中国叫 ICD， 那么美国叫 DSM， 那么它这些东西之后，它整体的这个效果来说，它是一个诊断标准。但这个诊断标准不是给心理咨询师用的啊，他这个诊断标准是给精神病大夫用的啊，也就是说精神病大夫他来看你的时候，他是一种诊断体系。比如说你到这儿你要符合什么，比如说你要睡眠改变，你要饮食改变，比如说你有自杀倾向。哎，这算治疗吗？比如说我给你个建议，说你睡眠要改变，你饮食要改变，这算治疗吗？你这是要把谁逼死？不是，就是你比如说说出这种话的人应该是心理咨询师还是精神病医生？精神病医生会问你有没有这些情况啊，而心理咨询师会让你去说你有没有这些情况。那不一样吗？不一样。那你心理咨询师问我有没有这些情况啊，不是，心理咨询师问我，这不是让我说我有没有这些情况。就很简单，就这么说吧，可能对大家有个误会，就是精神病科绝大多数人，我们有一句行话，就是很少有自己来的病人。也就是说大家程度完全不同啊，也就是说你比如说你到精神病院去看病，在中国的文化里头，你去看精神科和你去找一个心理咨询师聊天是两码事。可是其实在中国的文化当中，其实很多人也不去找自己心理咨询师聊天。对，因为他找的话他觉得说我自己是不是有问题，这是一种，因为这是一个中国的文化体系的问题啊，中国是一种依赖文化体系。那么欧洲呢，比如说欧美的国家，它可能是那种个人独立的个体化的一种体系，他跟你心理咨询师聊天很正常，就是表达我自己，我跟别人也这么表达我自己，我跟你也表达我自己，我不怕别人认为我是有什么问题，那么我是为了让自己好。但是中国的文化里它有种东西叫依赖，他很在意别人的看法。那么我到了精神病院，那么精神科，那么我可能就变成了我在别人眼里是精神病。嗯，那么我去找心理咨询师，我是心里有问题，那么看起来感觉是我只是心里不舒服。但是心理咨询师并不能完全的治疗，或者说以一种医疗的途径、医疗的手段去治疗你的心理。但实际上那照您这么说的话，我觉得心理咨询师他也得多多少少具备一些精神疾病的鉴别方法。他会分类，但是他从理论上讲是不允许他们去诊断和治疗的。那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假如说我是心理咨询师，嗯，然后我这儿来了一个就是所谓跟我心理咨询的这一个人啊，嗯，但是我就咨询着咨询着发现我觉得啊，嗯，我觉得他可能不是心理的有事儿的问题，嗯，而是心理有病的问题，嗯，那首先我得有一个判断的机能或者说判断的根据原理，嗯，我才能跟他说，我说，但实际上在真正的心理咨询师的学习过程当中是没有这些的。是国内没有吗？还是国外也没有？国内没有。国内没有，对吧？我觉得照你这么说的话，所有的就是精神科的那个门诊门口应该有一个安检，因为像比如说举个例子，万一现在因为咱们国人对于精神健康的这种觉醒，应该说是越来越好了哈，就是有好的这种趋势。